尿酸不是祸根，其实它本来是在保护你。我们今天来聊一聊尿酸的真相啊。有一个真相你们一定不知道，尿酸是我们血液里面数量最庞大的抗氧化剂啊。尿酸时时刻刻在我们的血管里面保护我们的。既然如此，为什么这么多的人被尿酸困扰？这么多的人被痛风困扰？我们从头看起哈，尿酸的源头究竟是什么？我们身体里面的尿酸来自于体内嘌呤的代谢，嘌呤来自于一个英文字叫做 purine，purine 的音译中文以后叫做嘌呤。我们身体里面2%甚至于2%以上的尿酸呢，是来自于内源性的嘌呤的代谢，大概只有1/3不到跟我们食物里面的嘌呤有关呢。所以其实我们的尿酸高了，我们的尿酸低了，跟我们平时吃进去的食物关系不是很大。真正大多数的嘌呤是来自于我们体内的。究竟我们体内什么地方会制造嘌呤啊？是这样的， DNA 的结构是由核苷酸组成的。那我们身体每天都有旧的细胞凋亡、细胞死亡，它就会被分解的。分解完了以后呢，它的 DNA 分解成为核酸，然后再降解成为黄嘌呤，然后呢再被我们身体代谢成为尿酸的。所以绝大多数的这些嘌呤是来自于细胞的代谢、细胞的更新产生的。有研究显示啊，人的身体每一天大约有1%的红细胞，还有免疫细胞进行自然的死亡、自然的更新的，再加上皮肤，再加上肠道这些上皮组织的高速的更新，总计每一天我们的身体里面大概有几十亿个细胞被替换、被更新。这些细胞里面的核酸降解会持续的放大嘌呤，所以因此大约2/3的尿酸来自于体内代谢，大约只有1/3的来自于饮食里面的嘌呤。这也是为什么现代医学啊一致的认定，所谓的多吃肉造成高尿酸啊，这个只解释了少部分人群的问题，它没有办法解释大面积人群的问题啊。平时我们在面对尿酸这个题目的时候，最困惑的就是个体差异非常的大，胖的也尿酸高的，瘦的也尿酸高的，喝酒的有尿酸高的，不喝酒的有尿酸高的，你找不到一个比较统一的尿酸高的人群画像的。人体细胞并不是每个人都用平均的速度在更新的，细胞更新它涉及了细胞的分裂、细胞的凋亡跟细胞的修复，受很多因素的影响的，遗传的因素、年龄的因素、代谢健康的因素、慢性炎症的过程、生活方式、饮食状况都有影响。所以内源性嘌呤的生成可以出现显著的差异的，这是个体差异的来源。其中有一个因素呢，是细胞更新速度最大的变量，就是慢性炎症。你身体如果长期存在低度炎症的时候，组织修复跟细胞的更替呢就会显著增加的。身体为了修复更新的速度比较快，所以导致你细胞凋亡，从而释放出来更多的核酸，那么最后你就会有更多的嘌呤，然后呢你就会有更高的尿酸的。所以慢性炎症比较严重的人比较容易出现尿酸高，这一点在代谢综合症呢、肥胖啦、胰岛素抵抗的人群中就比较明显了。因为我们身体的代谢健康情况不一样，细胞更换的速度不一样，所以造成了非常大的个体差异，导致我们最后很难找到一个统一的人群画像，原因在这个地方。从进化的角度来说，尿酸是有抗氧化的特性的，它曾经被认为是人类在进化的过程当中失去了维生素 C 的合成能力了以后，我们身体衍生出来的一种代偿性的抗氧化性的物质，但是它是有双刃剑的特性的。抗氧化剂是对我们有利的，可是呢，在浓度过高或者是环境不正确的时候呢，它会伤害我们的健康的，它可以引发炎症，可以引发其他的代谢性的疾病的。前面我们提到尿酸在我们的血液里面扮演的是抗氧化剂的功能的，它是我们血液里面抗氧化剂浓度最高的一样东西。大概在我们血液里面的所有的抗氧化剂里面，尿酸大概占了50%左右啊，这么大的量啊！我们血液里面的抗氧化剂体系大概有尿酸、有维生素 C、有谷胱甘肽、有维生素 E、有白蛋白，还有其他的一些水溶性的抗氧化物质。平时我们去验血验尿酸的话，大概200到400微摩尔是我们大多数人的尿酸水平。维生素 C 在我们身体里面大约有50到70微摩尔升，谷胱甘肽大概只有2到20微摩尔，维生素 E 大概只有5到20微摩尔。然后呢，还有贝塔胡萝卜素、
小于1微摩尔。所以你可以想象一下，尿酸其实在我们血液里面是最主要的一个抗氧化剂，它可以保护我们的低密度脂蛋白不被氧化，低密度脂蛋白被氧化了以后会形成血管斑块的，它会保护我们的血管内皮细胞不被破坏，血管内皮细胞被破坏了以后会带来很多不同的慢性疾病的。还有一些很有趣但是很重要的信息可以跟大家分享的。刚刚出生的时候，新生儿尿酸常常都在420到450之间的，甚至于更高的。婴儿的尿酸可以这么高，为什么？婴儿吃了什么？科学家们相信婴儿的尿酸高是进化设计为了帮助对抗强烈的氧化压力，为了保护快速发育中的组织有保护婴儿的功能的。那尿酸到底对哪些活性氧和活性氮有清除作用？有强自由基，强自由基非常厉害的，有单腺肽氧，有过氧化氢，有过氧亚硝酸盐，还有超氧阴离子。也就是说，尿酸是血液里面浓度最高、反应力强、分布最广的水溶性抗氧化物。那么，为什么我们每一个人听到尿酸就会害怕？为什么尿酸给我们带来这么多的健康困扰？尿酸的本质是一个双面刃。尿酸在我们的血液里面，它扮演的是抗氧化剂的工作的。但是一旦它进到了我们的细胞里面去了以后，它的角色就完全反转了。下一期节目里面，我们来聊一聊尿酸是如何进到血液里面去的，我们有什么样的方式可以让尿酸继续为我们服务，而不来危害我们的健康。我们下一期视频见。